前边有鱼，你们看见了吗？在这儿，哎，这还一个，好小呀，这个大呀，这个，哟，这个鱼嘞，这个鱼我发现过几次，不好抓呀，特别的凶猛。你看它一生气，这刺就就炸起来了。喜欢看我视频的，看牛牛视频的，大家给我多多点赞哦，谢谢大家。哇，受伤了这个鱼，带回去。哎呦，差点打了我一脸水。这个好的小的加鲫鱼，好小啊，死了，不活了，咱就把它带走。哎呀，活，嘿，一拽它尾巴它就活了，真是的，还跟我装死呢。2条鱼回家煲个汤，怎么样？来，我还抓了一个鲍鱼。你看这些海带都在这石头上长的，有好多朋友不知道海带怎么长的吗？都在这石头上长着，慢慢的它们就变大了。这是它的根儿，这个地方不要把它拽了哈，拽了它就没那么大了。这还有海带，好多的，我已经养着了。八爪鱼，哎呀，回家这八爪鱼应该是死了，冻的都不成样了，这还是活不活呀？哎，你们喜欢吃这种小的短腿八爪鱼吗？有没有喜欢吃的？说不定，你来了之后，我就给你们做，行不行？行不行？哎，这还一个，一下3条，都已经冻僵了，小的八爪鱼上条，来给大家做。哎呀，想吃的我给你们邮点也行。现在这个季节也可以邮递了。这个太大了，这个石头太大了。前边你们看见了，一小坨扇贝，哎呀，1颗2颗扇贝，开着口我就想打它一下。这个看着吗？没有。扇贝现在这个季节，扇贝说实话也不是特别多了，这个还碎了，被海浪打出来打碎了。这种扇贝啊，这种品种的制孔贝，这叫就少了，但是那种扇贝会多。海边它是分季节的海鲜，它不是说你像海星啊，慢慢的也就哎呦，夏天就有了。你们是不是只看见了这个跟这个？这不还一个吗？看没？哇塞，在这儿，哎，这是个壳，哎，有肉啊，哇，好大呀！这海螺，一会儿给它找个地方深的地方洗一洗。哇塞，哦，这个吃了不少沙，你看这些水，哎呦，啾儿，舌头，哎，好多沙呀，回家再洗吧。还有一个，你看这个鲍鱼有一个这红的东西，在这溺食，这个鲍鱼啊，看见没？在这溺食呢。哎，不对呀，还是冻僵了呀，这个鲍鱼。好像是已经挂了呀，红东西是什么东西？有没有知道的？我是不认识。哎呀，这石头太大了，八爪鱼。因为我没翻石头之前，我已经看见它的小爪了，刚才，所以我才把它这个大石头翻的。要不的话，我才不翻了。这么大一个石头，太沉了。哎，好多沙呀，带走。3个摩尔螺，你说它握进去了没？这个是指定没有握进去。这个呢？这2个呢？应该也没有，我估计。哎，你们猜一猜。因为你看它壳肉太多了，加上现在天太冷了，不好握，给它洗洗。这个地方水还比较清澈，干净了。